开灯幕，快点！按哪，听我讲啊！你现在是我的阿天，你已经给我买200千，然后我跟他讲，你知道明天有什么事情发生，你会损失多少钱吗？听好来，我会这样跟他讲的。首先，你在卡格那边按你每个月的收入 ，OK， 你懂哦？按一个数字，你这个月收入，你的月收入你按，月收入你按，各位你按啊，然后啊，我跟他讲，你按乘啊，写12乘12啊，听好啊，按等于啊，这个数字啊，看到了啊，这就是你1年的收入了。啊天，你现在才多少岁？35岁，你到60岁还有25年，对不对？天 ，OK 啊，你就跟我按乘25，看好啊，等于啊，这个就是你的什么？你人生的价值，看好，不要给我看，我知道很大，你要这样讲话的嘛，我知道很大，这个数字很大，减掉这个数字减200千啊，减200千，等于啊，这个就是明天有事情发生你损失的数字，你输得起吗？输得起请便，输不起 IC 给我。怎么样？真的，我不要给你看了，输不起 IC 给我，我时常用这个东西，而且我是随时随地他在跟那个讲的，你说这样，懂得怎样算人生价值吗？我知道他给我买多少了的，你明白没有？